商务合作、业配、产品推广，请加这个微信号“非诚勿扰”。大家好，我是马克，大家可以从这3个地方找到我。欢迎关注我的微信公众号“马克的分享”，欢迎加入我的电报群，加入链接在视频的下方。欢迎大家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，我会分享更多有趣的视频给大家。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马克，今天呢继续给大家来做分享。今天分享的一个这个 APP 呢，叫做这个工具盒子，我感觉也比较好，它可以在线看美剧，也可以在线看各种福利视频。然后呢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来进入这个 APP 来看一下它的功能。好的，这个 APP 呢就是它的首页了，可以看到它的首页呢就是一个这个美剧侠的这个官方的首页。这里呢就有各种的美剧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像是《末日无间》呢，女子监狱啊，《血肉狂飙》啊，《行尸走肉9记》啊，都可以，而且它的速度也特别快啊，特别快。我现在呢，因为这个版权的原因，我就不给大家演示了，但是它的在线播放特别快，而且不影响你的这种观看，你可以在线拖拉啊，比方说跳到30分钟、50分钟都是随便可以的啊。好的，回到这个美剧侠这个工具盒子首页，然后呢，重点说一下它这个资讯吧。它这个资讯呢，就是你也可以找到它这种各种的这个美剧的相关的资讯。而如果你有它这里没有美剧呢，你也可以在线留言进行求片，还有那个这个相关的专题，看这个行尸走肉相关的专题。然后呢，介绍一下它这个工具盒子的特别栏，就点击工具盒子这个前面的3个杠，可以看到有这个抽屉热榜，这就是呢相关的这种新闻啊、信息等等，最近比较火的这种热门微博。还有第2个是渤海10倍，就是相关的各种网站的玩意儿。这有一个广告，我们点击取消。可以看到它这个分类还是比较多的，像是文摘都有。第3项呢就是在线的美剧了，就是这个美剧侠首页。还有一个这个福利直达，你要输入一个暗号，这个暗号呢大家可以在我的微信公众号回复这个工具盒子 APP 暗号这几个字来获取它这个暗号。通过这个暗号呢，你就可以进入这种各种福利视频啦，像是91啊，像是什么的啊，像是这个福利直达下边就是小说聚合，你就可以在线的输入这个小说来进行观看了。我们选择这个刚才绝世唐门吧。可以看到就是搜出来的这个绝世唐门的这个相关的玩意儿。然后现在呢就是这个其中的一个源，可以看到它已经这个绝世唐门已经更新完成，我们点击进去，大结局4，也是比较好的，这个页面也比较友好的。下面呢你就可以点击个检查更新，或者加入它的这种 QQ 群来获取这个工具盒子最新的这个版本。我感觉这个还是比较好用的这个 APP。如果大家喜欢这个工具盒子这个 APP 呢，可以在我的微信公众号回复这个工具盒子 APP 这几个字来获取这个下载链接。然后呢，这个暗号呢，刚才这个我已经也说了，大家可以回复。然后如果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可以订阅我，我会分享更多有趣的实用的各种 APP 工具给大家。咱们下期再见，我是马克。